难受。夫人要是难受，赶快回房休息吧。等肉睡着了再说吧。夫君，姐儿今天能来这里实在是太开心了。我不仅吃了羊肉串，我还喝够了酒，还给府里上下买了好多好多的礼物，都是夫君的功劳，我要奖励夫君。哦，那姐儿要奖励夫君什么呀？姐儿能嫁给夫君实在是太幸福了。既然能嫁给我，也是我此生遇到最好的事。肉肉能和素素在一起也是最幸福的事。肉肉，你跟我在一起就不幸福吗？幸福幸福，可是将军老想杀肉肉，肉肉害怕。没事啊，肉肉别怕，有我在呢。将军要是再傻，我就奖励他，奖励他完了就好。还是难受。早知道我就不喝这么多酒，现在胃里就跟烧似的。看来以后要给夫人下禁酒令了，不仅喝坏了身子，还要发酒疯。夫人还记得刚刚对夫君做了何事啊？我是你夫人哎，我就算对你做了什么事，难道你还要追责啊？看来锦儿是不长记性啊，那我就勉为其难，再给你演示一遍。我那是喝多了，我又不是故意的。不是那里，是这里。不过夫人，以后切莫一个人在外面喝酒了，我怕别人看到我夫人喝醉了酒，如此可爱模样。遵命。好了，我去外面给你和肉肉弄点醒酒汤，这样你会舒服一点。那你快点回来。